好了，大家晚上好，晚上好。今天因为一直在干活，做事做到7点半，所以原本是很累很困，但是后来思考了一下，为了保护舰长群某位群友的尊严和贞操，是吧？最后我还是决定顶着困倦义无反顾的上播了。舰长群某位群友是不是应该感谢我一下？某位舰长群群友，好的，稍微说下今天的安排啊，因为今天我确实挺累的，所以今天我们的安排大概是这样的，开头的时候，我们过一会就读书，9点钟左右我们就开始先读书，然后读完书之后，剩下的时间把 SC 给回复一下，然后看一集电视剧。昨天因为我放了那少数片段，很多观众对那部电视剧很感兴趣，问我是什么剧，而且我也确实觉得就是，那部剧确实是很经典、很不错的剧，所以我们可以今天看一集啊，把毒枭可以看一集。毒枭这个电视剧在整体还原历史、增加部分演绎要素的情况下，讨论了很多问题，不光是毒品问题。还有包括第三世界国家的发展问题，以及美国在对外干预当中所遭遇的困境啊，对，看的时候就可以偷偷睡觉了，是这样的啊，肯定有观众看过，肯定有观众看过，但我估计多数观众应该还是没有看过的。感谢暗武者黑刀的 SE，大家赶快上剑进舰长群，每天能看到福皇亲口说的亲密 play，以及黑刀每天的发癫，以及大脚鼠的心理按摩，真划算。好的，好的，挺好，挺好啊，可以，可以。你看黑刀就很有良心，你看我保护了他，他就发了 SC。如何评价黑刀哥天天哭诉说被我 PUA？你不要乱说啊，他什么时候哭诉了？他今天明明没有哭诉，你不要乱说。黑刀哥从来不哭诉，本格威尔没有归啊，他没什么可归的啊，是甘茨归了，今天是甘茨归了。虽然甘茨那个归也有一定的理由吧，也不是完全没有理由，因为今天以色列终于在进行了超过在整整8个月之后啊，差不多正好8个月，在整整8个月之后，终于靠军事行动第一次活着从加沙地带救出了几个人质，救出了4个人质。虽然实际上没什么用，但确实士气上有一定的振奋作用。顺便那个，对，那个李春红的女儿被救出来了，是的，运气不错，运气不错。你这没什么用，你总共被抓了那么多，现在哈马斯手上被认为还有至少60到80个这个样子，你这个没有什么意义，你救了4个，我已经看到观众们纷纷表示太遗憾了。应该是救的，应该是救的，在努塞拉特那边搞了次特种行动救出来的，只能说不容易，我只能说不容易。他妈还活着，翻译错误，翻译错误，他妈还活着，他妈好像前段时间还出席了另外一个什么人质家属的集会，还活着。但是说句老实话，对整场战争不构成影响。这个事情目前最大的影响，这个事情目前最大的影响是甘茨果然归了。甘茨原本昨天就已经有消息，他确实原本要硬气一下，今天晚上开新闻发布会表示退出联合政府，然后因为有这个喜讯，他又不退了。也可以理解，就是本身在终于好不容易打了这么久的仗，有一个好消息，好不容易好像看到了黑暗尽头的黎明的时候，你甘茨突然跑出来说我要退群，那你一定被骂。所以他今天归倒是可以理解，但是我怀疑可能就借坡下驴之后就不说这事儿了啊，不是。主要是甘茨原本他之前那个啊，6月8号你不给出计划我就跑，这个话说的就很龟，好吧？你可以给政府提要求，要求6月8号给结论，但是你这个6月8号之前不那个就跑，就非常的龟，就几号之前你不给我一个解释，我们就分手，就说这种话的人一般是都是要龟的。说这种话的人一般都是要归的，哎呀，反正意料之中，有啥大劫，就活着救出了4个人质。
感谢高拉父皇的 SC，大脚鼠，你要是这么困，不如读完书就下播睡了吧。好主意，果然还是有良心观众啊，观众还是有良心的人多。还剩多少人？据说是60到80个人。感谢走慢的 SC，刚才在玩古墓丽影时，想问一下，苏联在70年代还有类似古拉格的地方吗？古拉格什么时候开始消失的？70年代。正儿八经的古拉格可能还有，但是应该不多了。你理论上西伯利亚有些监狱都可以叫古拉格。什么时候开始消失？应该赫鲁晓夫时期吧。赫鲁晓夫时期放了一大堆人，包括把一些真正意义上的地痞流氓犯罪分子都放出来了。感谢芝士饼干的 SC 致敬传奇顶炉高达福皇，大脚鼠很可爱，给他打米就行了，多抽点时间陪陪女朋友。可以可以。感谢暗武者黑刀的 SE， 我不是托，大家相信我真不是托，能不能让我看看皮套啊？好行，过一会儿就上皮套。OK， 确实困了，这样我去倒杯茶，倒完茶回来我们就开始读书，读完书看几剧啊、读完书看几电视剧，然后就下播。好的，我回来了，那么我们准备开始吧。现在战场是怎么反无人机的？主要是电子战，但实际情况是，特别是面对侦察型的无人机的话，实际上没有特别好的反制方法。大中型的无人机可以拿导弹，但归根结底，由于无人机太便宜了，而且无孔不入，对方几乎，总能够使用无人机有效侦察，你只能说增强它的成本而已。熟悉的甜甜圈是吧？好，稍等，好，我先回复一下，但是我得晚点才能那个。我们先读书，读完书我再来回复 SE。好，你看现在能发吗？感谢饿啥时候投的6个干杯，谢谢。OK， 好，开始读书了。书应该读到，哎，等等，第15章呢？好的 ，OK， 那么我们开始今天的读书，继续《两河英雄传说》伊拉克战记。今天我们开始第15章，追踪资金。好的，那么这样一来呢，今天的读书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如果对这类军事历史类读书感兴趣的话，欢迎订阅我的小额通，年度二维码在左上角，一年365元，相当于每天1元。订阅了之后呢，所有已经读过的书都是可以随便听的。然后另外呢，也有我的录播录像已经和目前的直播同步更新，都上传了。或者也可以在小额通上键二维码的左下角，上键之后呢，可以在小额通获得和 B 站舰长的相同待遇，可以上舰长群，以及可以登记舰长礼物。如果需要舰长礼物的话，可以通过 B 站给我发私信，或者在舰长群联系 QQ 舰长群群主就好。好的，那么这样一来呢，今天的读书就正式结束了。他那个黄金师是真的逗，好吧？就现在黄金师大概就1000人上下，当初鼎盛时期其实也就2000师上下，其实也就2000人上下，就属于实在没法吹，只能吹黄金师了，没别人可以吹了。这个其实很常见，在美系伪军当中，就是你通过搜罗当地主要是资产阶级或者小资产阶级背景家庭，你能够搜到那么1-2000文化人，这批人是绝对支持美国政治模式的。然后可能这批人也确实战斗力还可以，但是你说这帮人打没了就废了。对，就类似于南越散兵特战，然后什么海军陆战队、游骑兵那些。有没有类似于黄金师的部队？举几个例子啊、税警总团，对，阿富汗特种部队也算，他甚至不是德国人那几个高达师那种，甚至没有到那个情况，因为德军普通单位作战力量并不差。而且有必要说明啊，就是黄金师没有那么强的，他没有多少重装备，他重装备几乎就是一帮防弹改造悍马。黄金师主要特长是各种近距离轻防，各种 CQB 爱好者。你今天你把黄金师和那些伊朗部队打起来，你单挑他未必打得赢。
你像今天那些伊朗系什么那个大众，比如说那个正义联盟，正义联盟现在下辖是四个旅还是五个旅，一个旅大概3000多人，正儿八经装甲车、防空、无人机等等，还有一些重装备从伊朗那边搞过来的。你真的要拉开正儿八经打野战，那个黄金师是打不赢的，他纯主要是轻步兵作战能力强。今天黄金师依旧归反恐局，反恐局是总理直辖。对，他那个定位差不多就是伊空书，差不多就是伊空书那种感觉。他连轻型旅都打不过，他没什么炮的。黄金师火力支援高度依赖美元，高度依赖美军空中支援。他作为一支野战部队是极度偏科的。感谢阿萨辛黑鹰的 SC， 但是因为直播间现在是50起步，30的 SC 不回复，你可以考虑是补个20，或者是额外发一个 SC。感谢熟悉的甜甜圈，熟悉甜甜圈 SC。去年有人说富野认为小泽是新人类，那个新人类好像22年就说了吧？对，原话是小泽如果能以这个背景有效控制军队，说不定会成为了新人类萌芽啊！因为普京不用 SNS， 所以军事指挥能力不如特朗普。我知道那个，我知道那个，那个富野真的是把自己给搞魔怔了。我只能说，小鹅通那边的录播是跟上进度的。录播组那边因为是按照普通的一个稳定的频率来发布，但是之后会慢慢跟上进度啊。他确实是 NT， 只能说确实 NT 啊。好了好了，书读完了，书读完了，累了。来来来，我们来看剧吧，我们来看剧，来咯，我们来看剧咯。这个剧就因为它基本上解释比较详尽了，我就不进行过多点评，就大家跟我慢慢看，然后中间有些可能比较有意思的段落，我会那个进行有限的讨论。SNS 就社交媒体啦，就说普京不发推啦。哦，好，小通的 SC 啊，来啊，把小通 SC 回一下。天下兵马大元帅的 SC 创作方面问题，渣男 BB 是怎么一次又一次成功 PUA 归男甘茨的？能不能演绎一下 BB 对甘茨说了啥？顺便问一句，甘茨是不是06年打黎巴嫩那次也去了？除此之外还有啥事迹？实体民众为啥那么支持他？谢谢。好，这里面几个原因啊，几个原因。BB 为什么能一次又一次 PUA 甘茨？有必要说明 BB 在政治谈判上是很有一手的。甘茨我大概都能想象是怎么 PUA 他的。内塔尼亚胡肯定跟他说，你看是这个样子是吧？就当初甘茨是和内塔尼亚胡组个联合政府，当过国防部长的。内塔尼亚胡肯定这个样子，你要这样想，你过来和我组成联合政府，你当国防部长，我们两个党派加在一起能够稳住以色列，你能够干活，然后之后呢轮值，我干2年总理，你干2年总理，等到下半届了你还可以来干总理，到时候就你说了算了。但是你要是不跟我合作呢，我带着利库德和我其他盟友在议会里面，你提什么政策我都反对你啊，到那样你反而更不好干事，所以你与其跟我对抗，不如和我合作，是不是啊？甘茨这人很龟的，我跟你说甘茨这人特别龟。对，甘茨06年打黎巴嫩去了，他当时还打宾特朱贝勒，就是甘茨的主意，你要知道。原本以为06年打宾特朱贝勒是丹哈鲁兹的主意，大家都以为是弱智总参谋长丹哈鲁兹的主意，结果发现这事儿是甘茨出的主意。甘茨为什么出这个主意呢？因为甘茨在96年之后一直担任以色列总参谋部驻南黎巴嫩特别代表，所以就是在所有人眼中，当时在所有人眼中都觉得甘茨是黎巴嫩战争专家。因为2000年之后以色列军队那些军官多数都是镇压西岸出来的，2000年就从黎巴嫩撤军了，所以大家都以为甘茨是个专家，听甘茨就行了。然后甘茨就告诉你，我们要去打宾特朱贝勒，纳斯鲁拉在宾特朱贝勒发表胜利演讲，我们只要打下宾特朱贝勒，真主党必将望风而逃。而且更逆天的是，在这个计划明确失败之后，甘茨居然成功的把这个锅下这个进攻命令的锅甩到了乌迪亚当，当时的北方司令部总指挥身上啊。当然一个原因也是因为乌迪亚当当时心灰意冷，就是一副好我背，我全都背，什么锅都由我来背，所以甘茨甩锅甩的就很顺利。我就一直吐槽，其实你从九现在看下来，甘茨这个人的履历基本上可以归结为啊，说大话，然后丢大脸，甩大锅，升大官儿。就甘茨这个人过去30年的军事生涯，基本上都会这样归纳，他总有办法把锅甩出去，这一点你不得不佩服他。
这一点真的你不得不佩服他，他总有办法把锅甩出去。所以到最后你看，就是甘茨没有打过一场胜仗，出过无数垃圾主意，但人就能升官。他搞人脉确实有一手，只能说他搞人脉确实有一手。就某种意义上，我觉得还不如拉平。讲句难听的，我觉得还不如拉平。拉平也是出了名的跑人脉，但是拉平貌似还真没甩锅。拉平貌似还真没甩锅啊！这下变成嘲笑拉平，理解拉平，成为拉平不如拉平了。实际民众为什么那么支持他？因为大家都把他当做什么战争英雄，都觉得您打了这么多年仗，劳苦功高，什么重要职位，从军队基层到总参谋长，然后接着再到那个再到后来当了国防部长，什么都干过，军事经验丰富，和那个当兵最多只当到中尉的内塔尼亚胡完全不一样，是吧？啊，就是单纯是因为甘茨确实懂得怎么搞政治人设，他的政治人设，他那个国家阵线的人设就是，我们这个派系里面有大量退役的 IDF 高级军官，我们懂打仗，赶快选我们上。他连乃木都不如，好吧，乃木前线真填下来了，乃木至少完成了战役目标。感谢天下兵马大元帅的 SE。 现代网友有些奇怪的想法，是不是源于对德三刻板印象，比如滇老们很能打，而且很团结。德三团结是什么，是什么地狱笑话？滇老们一定会扛到死，这倒是有可能，但是怎么解释日本呢？最重要是民众们都是很善良，他们只是被骗了。那我只能说这帮人不是，这帮人是完全，你别说没看懂德三了，这帮人怕不是自己就信德三。感谢高大父皇的 SE。 听完感觉世界人民一个样，都是唯心主义，薪水的薪，而且波斯人真不是修仙小说主角吗？最后大家数你也困我也困，读完这句 SE 就睡了吧，下半年有的是世界熬夜，不至于，可以看个剧啊。就是本来就是我一直说，我就是我对于包括我一直强调的是，我党当初能打赢仗跟我党能够保证待遇是很重要的。就是我是特别反感今天很多人讨论我党的建军建党过程当中不讨论我党保障待遇。我党当初从基层到中层都比国府待遇好多了，好吧。那当然高层那肯定没法比国府，毕竟国府贪得太厉害，但是中层和基层待遇都好多了，好吧。你到最后特别是这种发展中国家革命，你在你整体来说你的文化水平不高的情况下，你意识形态宣传最后信的只有那么多，核心还是你的整体的你至少说衣食住行吃穿用度你正常的能够保证，我不要求你过得大富大贵，你至少正常的能够保证啊。感谢樱花妹的 SE。 大家好，我是樱花妹，今天和大脚鼠约了私人咨询线下的，大脚鼠身材很好，就像五年前初次见他那样。我不评价啊。好的，开始看剧了啊。因为今天我确实有点累，所以我就不做太多解说了，就大家自己看，少数部分我会补充一点，但是整体来说我感觉这部剧算是非常深入浅出了，所以应该没有太多需要我解释的。再说一下，就这个演员瓦格纳摩拉埃斯科瓦尔，这个演员就是美国内战的男主啊，这两天如果有观众去电影院看了美国内战的话应该见过这位。这部剧算是他在西方电影界城市，应该也有很多观众过来啊。就是毒枭这个片子好就好在，你看到后面知道，就不光是说毒品禁毒犯罪等等，就是特别是毒枭一二季，你能够从里面明显看到，就是对于从美国来说他在南美的对外干涉，他和当地政府的交道，他和当地民间的交道为什么逐渐变成后来那个样子，就是你需要理解包括美国对外政策今天变成那样子，不是很多人单纯想的简单的因为 CIA 要赚钱或者怎么地，这个问题实际上是一个非常复杂的问题。而为什么看，因为很多问题可能是未来我们也会面对的问题。而当然你看这个片子没法得出一个结论，但我希望大家看完之后再理解这些问题，考虑这个问题的时候能够多一个思考的维度，能够多理解一些细节。这部片子我认为在写实和艺术手法上面是属于结合的非常好的。好的，那么大家晚安了，再见。